大家下午好，欢迎收看今天的 A 股这个全通节目啊。那么来看一下盘面表现。那市场呢，今天是出现了一个这个回踩啊。那么调整呢，这个上证综指啊失守3600，那么收报呢3597点，跌呢0.76%。那沪深三百呢是收报5289点，跌呢0.97%。那创业板指跌幅比较大呢，3243点，跌呢1.73%。那两市成交呢依然是维持在1万亿人民币成交的一个上方。那录得1.01万亿。那港资方面呢净流出这个20.14亿。那沪指呢失守3600点这个今天呢一些热门的题材股呢是集中的获利回吐。那盘面上呢这个石油石化。化肥行业、电力这个行业这个碳中和的一些概念股昨天调整之后呢，今天回升以及呢这个受惠人民币这个贬值这个回软预期利好的一些出口纺织服装股的一个反弹。那领跌板块方面呢，主要是医药、医疗行业这里面的一些医美概念股今天呢全部都在高位呢出现了一个集体的一个调整向下。那么当中呢，板块里面有一个叫英科医疗的就是去年呢社会疫情这个大涨10倍的这个高端手套的一个制造商，昨天呢是发了一个这个减持公告这个减持的大股东呢，管理层呢这个减持力度非常大呢那么市场呢担忧这个经营呢是不是这个前景预期正这个信心不足。那么引发了今天的一个股价呢跌近20%的一个情况，那么另外呢就是贵金属黄金股呢今天这个调整的幅度偏大那么昨晚呢这个美国方面呢发布了这个5月份的 PMI 数据呢，那么是超预期进一步刺激呢这个美债的一个走高，那么压制了美元黄金价格呢跌破1900这样的一些整数关口那么。底部呢向上走了大概2到3成的一些黄金股呢，今天这个获利回吐的压力相对比较大。那另外呢，文化传媒股里面呢，近期在炒这个政策呢，那昨天呢，随着这个打造这个国际这个影响力的一些这个国内的一个政策出来之后呢，有一个获利兑现。那么这些标的呢，这个低位上来呢，这个50%到80%。80%的一个涨幅也是获利回吐的这个情况比较明显。那另外呢，这个船舶制造股呢里面的一些标的呢，也是随着这个军工板块的一个调整呢和这个回落。那整个市场呢可以看到呢，这个避险情绪呢这个升温，那热门题材高位兑现。除了上面几个呢，刚才还漏讲了一个，就是这个跟这个锂电相关的盐湖的一个概念股那像西藏矿业呢，今天股价跌停那这些的一个风险呢，之前在介绍板块情况的时候呢，也提示过。那这个沪指呢，今天实际上只是回踩了这个10日线，但失守了5日线那量方面呢，还是有一定的一个减少了。那消息面呢，主要是内地呢这个人民币汇率升值的预期呢这个明显降温。那么外资流入的步伐呢，开始这个放慢。另外呢，就是美国昨晚的5月份 PMI 数据呢是较好，推动了债息呢重新回到1.60%上方。那么接下来呢，这个未出小非农以及礼拜五的一个非农数据呢，市场呢进一步在担忧呢会减少购债规模、加息带来一定的一个扰动。那关注呢这个接下来包括今晚以及接下来礼拜五呢。美国方面这个通胀的这个非农的一个这个就业数据。那另外呢，这个中美方面呢，一早呢这个中国这个这个副总理刘鹤跟美国的一个财政这个财长耶伦呢有一个视讯通话那么也是表达了双方呢对于这个经济方面呢这个关系的一个这一种重视。那么基本上口吻跟上个礼拜呢差不多所以呢这一块是一个消息那市场今天影响中性。另外呢就是内地这个广州、深圳、佛山等地的一个疫情呢似乎还是比较这个有一个潜在的这一种担忧的那市场也这个避险了。
那部署来看呢，后面呢可能高位的一些高标股、要留意呢近期的一个波动啊，调整幅度比较大。那对一些绩优核心，尤其是中报业绩看涨的一些标的，包括呢超跌的一些成长股啊，以及后面景气度高的一些板块呢，在这一轮这个急调之后啊，个人觉得呢这个机会呢应该是大过于风险的。好，那今天呢说这个石油石化板块，那随着布兰特汽油这个布兰特这个原油这个是原油价格呢站上了这个70美元一桶大关呢，今天一些石油石化股继续有一个反应。那像中海油服呢涨了6%左右，那像潜能恒信这个做康炭的股价涨20%也是因为部分呢今天这个次新股的一个炒作。那欧佩克表示呢这个预期如果后面呢石油不增产的话呢，那整个市场随着中国美国的一个经济恢复呢，那么这个石油供应会吃紧这个需求看涨。那这个石油库存呢这个预期呢正在回到2015年到2019年的一个平均水位。那石油供应来看呢，欧佩克呢同意呢接下来逐步增产那板块分析来看呢，这个油价上涨呢对一些产油的标的像中石油中石化呢，这个价格后面的一个盈利改善有正面帮助那随着这个欧佩克这一些这个油主增产的同时呢，对一些勘探设备的一个需求也会增加，那像中海油服这些呢也是利好那随着这个原油价格的一个涨价那传导到下面化工品呢也有一个提价的预期所以这些呢都是相关可以关注的一些标的。那可能留意一下呢，近期疫情呢像东南亚还是比较焦灼了，那这个中国呢有一个广东方面的不确定性那可能对需求方面呢会有一个暂时性的一个扰动那所以这块呢可能要注意。那后面呢随着新能源的一个比例提升呢，可能石油石化方面呢在中长线这一方面的一个需求什么的可能都会有一个趋势的一个不利影响。那另外呢就是焦炭股那焦煤主力呢是升到1750元一吨，涨了3.12%。那这两天呢一些这个焦煤股这个股价表现非常强劲。那像这里面的这个山西焦煤今天涨了2.28%，山煤国际涨停，陕西黑猫涨停，陆安华能涨6%等等。那这个有一些这个市场声音认为呢，这个焦煤呢接下来会有一个非常强劲的一个上涨周期那从今年这个需求来看呢一个是国内这个的一个经济复苏，那粗钢的一个产量也在不断的走高这个一些地产汽车家电的一个需求嘛那加上呢昨天前天呢在河北这个唐山呢对于炼钢方面这个现场的这个减排比例的一个松绑呢，那预期后面炼钢的一个需求也会增加。那焦煤呢主要就是在炼钢的时候的一个辅助的一个材料那一些这个高纯度的一个焦煤还是相对稀缺的。那库存来看呢焦炭呢跟全产业链的一个焦煤的一个库存天数现在在5年的一个最低水位那还是比较紧张那供应来看呢，一来是前期的一个矿难的一个事件，二来呢是碳中和一些现场的一个情况的，那么焦炭这一块的一个产出还是这个产量有一个趋势的一个减弱那另外呢就是焦炭这一块像主要还是依赖这个进口那国内的一个这个储备量呢比较有限，尤其是一些这个高精的一些焦炭。那进口方面呢就是限制了这个澳洲方面的一些进口等等，那像主要的一些出口国呢这个蒙古国澳洲美国这样的一些地方，包括印度这些地方呢，今年这个前面几个月这个出口都是在向下的那从风险来看的话呢可能说现在这个价格比较强，会这个周期预期这个供需偏紧可能会令到呢这个焦炭板块在这么多周期股里面呢后面可能会跑赢，但是呢可能一些风险呢包括这个价格调控以及呢不一定呢这些需要赚到钱的这个价格调控也是一个担忧的地方。那另外呢就是这个经济降温这个需求的一个情况以及呢一旦恢复进口呢，可能这一方面对价格有一个降温的一个预期
好，那么上面提到股份呢没有持有啊，那么明天的节目里面呢，我们再见。